接下来请收看印度奇经慈悲之旅。离开了噶玛拉德林，海涛法师领众继续前往国师迦茶仁波切的住席地大吉祥寺。午后的天空飘起了细雨，却又在海涛法师抵达时放晴，因此迦茶仁波切一开口就说，传说圣者莅临都会下场甘露雨，各位很有福报，真是个瑞祥。这对藏族人来说是一种很吉祥的征兆。迦茶仁波切也表示对师父的到来感到相当高兴，也感谢海涛师父长期以来对所有噶举寺院的护持，以及对不分教派的寺院给予必要的协助。我想各位直接能够听到代表佛陀业功德阿难的示现，我们迦茶仁波切直接说法，这个法就是精髓既定会，如果会用的话你马上就开悟了一样啊，持戒断除众烦恼，透过定跟会，我们讲的止观可以断除维系的烦恼。所以我刚刚听到仁波切一讲，我想说请我们仁波切直接给我们传五戒，对不对？或是菩提心戒，可能各位都说过了，但是我们得到善知识的加持，我们就可以恢复100分的戒体啊，这样我们又进一步做各种的定根慧的修行，这样希望我们能够圆满断除生命最主要的任务，念一下断除烦恼随缘自在如果我们能够如此，就像你身上的癌细胞都没有了这些痛苦轮回的因都没有了，这是佛教的基本，那以这样的基本，然后
后呢，我们进一步来学习慈心、悲心、菩提心啊。所以，但我想最重要是能够亲见到如佛菩萨代表的善知识，那这样我们就会升起一个非常大的信心加持力，这个很重要。我对不起，我出了一个题目。师父刚才有求请示摩诃是传个戒，但是摩诃说五戒的话大家都可能有受过，所以说他传个皈戒跟那个菩提心是有两种啊，愿菩提心跟行菩提心，他传一个愿菩提心的口传，也可以说一个戒。今天因缘殊胜，海涛法师代表团员向仁波切求法，因此在仁波切为在场信众口传行菩提心戒与愿菩提心戒，大众跟着仁波切一字一句地用藏文受戒，一世简而殊胜。讲究你再把你做了然后提醒要说戒，仁波切更为大众简要开示，烦恼分为粗与细，用念死无常、持戒、如不杀生等等，将粗的烦恼断除，并用空性的智慧来去除掉细的烦恼。断除粗的烦恼容易，细的却困难，因为很多人分辨不出它是一个烦恼，所以无论是西藏的传承或其他宗派的传承，利用修奢摩他与毗婆奢那来生出定与慧，来去除很细的烦恼。我们得到传承并依教奉行，在修行后不仅他人能发现其不同之处，自己也能慢慢感觉到粗的烦恼没有了。各位大家很有福报，今天受了一个菩提心戒，愿菩提心啊，这是佛教最殊胜的，特别有善知识给我们加持。那我也从台湾带了一尊莲花生大士要来供养仁波切，还有带了$10,000供养仁波切，因为他们做仁波切要负整个寺庙的责任，我们能做的有限。那各位等一下供养完，如果你们要供养也可以，好不好？好，那我先供养。随后海涛师父带大众供养仁波切$10,000，并供养大吉祥寺所有的僧众、尼众500卢币，并进行慈悲烟供施食，回向给印度、西经当地有情众生，也将所作功德在仁波切的加持下，回向无边有情。
好，加班。过午不食了，在这边好好念。参观寺院后，海涛师父和团员们与尊贵的嘉茶仁波切一起享用晚斋。最后，仁波切送海涛师父一幅阿弥陀佛唐卡，祈愿师父长久住世，弘法犹如阿弥陀佛一样，无量光，无量寿，并且送所有团员们小唐卡、法照和甘露丸，大众法喜充满。师父曾说，行菩萨道，就是随时随地帮助众生，服务众生。而每日的弘法行程，从这山到那头，从南到北，从台上到台下，师父都给我们最好的言教，也做了最好的身教。国师嘉茶仁波切介绍，在第十七世纪间，第五世嘉茶仁波切有一位弟子，名叫拉尊南开净昧，他同时也是宁玛传承的持名者。在接受了第五世嘉茶仁波切的加持及指示以后，长途跋涉来到了西京，后来在该地落籍，成为了